放下来，地道的放下来，接受是许多人，可以说几乎是全部。我跟你讲，大部分的人都在抗拒，他觉得我是不完美的，甚至他想要更好。但是在我们讲，在属灵的状态里面，没有一个人他是不完美。通常谈到这个地方，我会邀请大家看看外面的那一棵树。那一棵树，它有不同的叶、不同的枝，甚至于不同的它的枝干的部分。但是呢，你可以告诉我说哪一片叶子、哪一个枝、哪一个树干的部分是不完美的？不会，因为它就是这个样。而这个多样性也成就了这个大的一个所谓的美的部分。所以呢，大部分人都在抗拒我不是完美的。人要做到完美，做到完美很辛苦，非常的辛苦。那我们只谈一个隐喻而已。好，但是呢，这个答案它会是放在这个地方的。当我能够接受我的时候，这一些统统都松掉。我们今天晚上的这个分享会跟你的能量有关。所以，请你去感觉你自己，随时随地的那能量在不一样，好吗？所以，我们这个妹妹真的是开路先锋哦，一下子就把疗愈带进来，那然后呢，其实可以休息，别讲越转越好，好吗？所以，接受内在的我，请你不要抗拒你的每一个面向，然后接受自己的不完美，这是重点哦。你的每一个不完美，只是你的头脑性的以为，它绝对不是真的。因为你用头脑在想，当你在想的时候，它就产生我们讲人我分裂的状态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落入比较心，然后呢，我们总是看着别人，然后看到自己的不一样。所以，当你能够接受自己的不完美的时候，那你就会接受你自己内在的完美。因为我们刚才讲的嘛，没有不完美，只有完美，在谁的眼中？自己的眼中，对不对？谁决定它？自己。对，很好。如果当你自己能够把自己进入到这个范畴的时候，那你的完美就没有不完美。然后呢，带着这样的信念，你所在的这个地方啊，不管是我们的台湾，还是整个地球，它同时被疗愈，和谐就进来，我们讲这个光的部分就进来。所以很重要的一个信念就是接受。好，那请问啊，你觉得啊，你在你的家人、你的物质方面，你觉得有些压力进来了，那你怎么去化解它？化解啊？对。可能就跟如果有问题的话，可能就会去，可能就小朋友之间沟通。对，然后看问题在哪，先跟他们谈嘛。那可能小朋友谈不好，就开始骂。那现在大了就不会，就是用沟通的。那现在如果他们不听，我也接受，我就想算了。请问妹妹几岁？15。妹妹15岁，想必你用了15年的时间在处理这个课题。这是妹妹对不起，处理这个课题。那这个人？物质啊，因为我家庭主妇，然后其实挣的是先生工作。那如果觉得说啊，好像。现在好像这个月更很少一点。我如果给一个疗愈好不好？家庭主妇啊，通常是养了一个会生蛋的母鸡。对，因为那个鸡会自己去吃米嘛，你还不用照顾它，就吃，它自己会上厕所嘛，家里面都没有我们讲废弃物，但是呢，它记得跟你下蛋。它可能是1个礼拜下1次蛋，它可能是1个礼拜下6次蛋，那你得要让它稍微休息一下。所以你要去看到说。我或许没有生产力，但是我是那个管理的人。所以就是要量入为出嘛，就是没办法开源，只能节流嘛。很好。这种方式。所以你信任你是丰盛的吗？还可以吧。只有跟没有，所以你信任你是丰盛的吗？是。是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你是丰盛的时候，你要做一些跟丰盛有关的事情，你同意吗？然后呢，我们讲内在跟健康有关。所以，当我内在有一个我是匮乏的，然后我可能需要开源节流的时候，有没有产生压力源？有。
有哈，合理哈，连接上关系的哈。好，那我邀请你说，如果是丰盛的，当然我们不会邀请你养很多母鸡的哈，不能养许多母鸡然后来下蛋，这是不对的哈。看起来目前的社会是这样子的，但是你说我除了养母鸡之外，我还有其他的方式，而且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神依他的样子所创造的。这个课程到最后，它是谈到神性的创造，而神性的创造，你不会知道它怎么来，但是那个丰盛它是一个必然，不是可能性。所以你看哦，如果你的压力源是来自于我必须要开源节流，所以你感觉到我是匮乏的嘛，那我们如果转一个信念，叫做我是丰盛的，然后用丰盛的去看待你的生命，你觉得这个地方是不是就不见了？你有感受到？还没哦。好，我跟你讲哦，如果万一不小心今天晚上那个习惯被我拿掉，你会不习惯？还好，应该很开心。好，那我们先停留在这个地方。我想要跟你厘清的，就是说你在物质的方面你是看不到你的信任，然后你花了15年的时间去处理你跟孩子的关系。那然后呢，其实生活不是只有这样嘛，还有很多的地方啊。我们还没有谈到你的老公啊，还没有谈到你的父亲跟母亲啊。但是看起来你已经走了相当远的路，而且这样会让你带来压力。好，所以我们再征求一位好不好？你会知道说有的时候我讲会讲不完哈，所以有没有主动要来谈谈他的压力源？哇，请讲。你的压力源是什么？家人啊，家人是小孩子。好，家人跟小孩子哈。好，那请问啊，你在家人的这个给你的压力的一个情况之下，你如何去化解它？不要碰到面。不要不要碰，不要。不要碰。第二句是什么？啊？他就不要碰到面啊，不要出现啊。苦上加苦。所以啊，有的时候啊，我们在谈这样子的一个疗愈的时候啊，我们常常啊，想要去分享说我的父亲啊，我的母亲啊，然后我的孩子，然后我的伴侣。我发现真的是这样子。谈到这个时候，很多人是抗拒的哦，他讲不出来，然后他觉得那个压力真的是无比的大，而这个关系你是一辈子离不开的，你都必须在这个关系里面，对不对？好。所以如何是？所以有给你一把钥匙嘛，对不对？接受。好，我们先做练习，好。当你觉得你的孩子、你的家人是让你苦上加苦的时候，如果你接受他们，请问你这个时候你怎么去讲他？接受他们。对，当你接受他的样子的时候，你如何重新来诠释你的家人？接受。可是就是有时候想说是要接受，可是突然下一刻就还是接受不了，那个不接受心又跑出来了。这个叫做分别心哈。分别心其实我会谈哈，外在的人事物就是一面镜子，它其实只是在反映我内心的状态。这句话你们同意吗？同意。同意。我再讲一次，外面的人事物，外境，只是让我明白现象的我，明白现象的我，特别是内在的部分。这句话你们同意吗？我跟你讲，不管那个人是谁，不用知道是谁，当你把眼睛闭起来的时候，还不到死亡，只是闭起来，你怎么去诠释它？其实你诠释的是谁？自己。对。其实本来来的时候，我想要让你们做一个练习，让你们互相对一个不认识的人说你的故事，很简单的，就是这6大原理。然后呢，我们做完练习，请你再诠释一次，你的讲法就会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没有外面，只有里面嘛。这句话你们同意吗？你们今天参加这个讲座哈，真的是值回票价。它不是一般的讲座，真的。除了我，大概没有人可以讲。所以，为什么你们会讲说，有时候我不愿意接受他们，但是
想要接受，但是我不愿意，你到底在抗拒什么？你假装不知道的是什么？他为什么让你这么的厌恶他？厌恶他，然后呢，反过头来，我到底厌恶我自己的是哪里？这个是必须你们去思考的。说到底，我有的家人为什么让我产生这么大的厌恶？因为本来我以为那个是一切疗愈的地方，看起来不是。所以，请问我们，你想到了吗？当你接受他们的样子的时候，你又怎么去说他们？想不出来，从来没有这个经验。好，那通常我平常现在在倡导的一个分享的一个观念啊，我把它称之为一念禅。一念禅我们厘清两个东西，一个是情绪，一个是事件。那事件竟然是发生在外面的，那你们同意说它是一个流动的嘛？跟时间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就像你很厌恶的家人，他不会随时刻的出现在你面前，甚至做出一些你厌恶的事，但是他会因为你内在的心而有所不同。好，那所以外面的事件它的发生，只是让我看到现在我的内在的样子。那然后呢，我们处理一个地方，我们把它称为情绪。我们处理这个东西，因为这个跟谁有关？跟我有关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跟我的生活有关，跟我的身体有关，跟我的压力有关。所以情绪怎么处理？我把我的那一个方式称之为一念禅，它是一个转念作业。所以啊，我们很简单的，我们说现在的人没有什么大脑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大脑，所以我们用最简单的方式就是直接转就好了。好，所以苦啊，它可以转成什么？乐，好，很好。好，乐、快乐、喜悦都一样的意思。所以，当你用喜悦的心去看待你的家人的时候，我让你多想3-4秒。我们请那个玉芬，你如果用喜悦的心去看待你的家人的时候，你觉得你怎么去形容你的家人？我用喜悦，就是想到他好的部分。不是，当你内在愿意用喜乐去看待你的家人的时候，愿意。想不出来，你跟他一样没有经验。不是，你跟我讲，不知道怎么去。哎，就是你说的家人啊，我主要是小孩，就是用喜乐心去看他那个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很可爱啊，然后是来让我学习的。好，停，好，够了。你刚才插进来的嘛，你自己跳下来演，对不对？我本来头脑是想要爱他，但是有时候爱不下去。好，所以我把你跟他串在一起。所以看到了吗，各位其他的同学？你内心的情绪是谁决定他的？我常讲哦。这个不是哦，清明的意识状态下，我决定我意识的焦点。我在清明的意识状态下，我决定我意识的焦点。这句话你们同意吗？同意。如果你在清明的意识状态下，你都不能决定你自己，那你真的好好思考，说我为什么会让自己落入这样子的状态？我为什么会让自己落入这样子的状态？我们不是在梦中的，我们现在很清楚的知道我是醒着的。那在电影里面演说你是不是醒着都怎么办？都捏大腿，对不对？然后打一下巴掌，你是不是醒着？是醒着。那是醒着的时候，你为什么要把自己的焦点放在你的苦上面，而不愿意用喜乐去面对它，然后让你的外面创造出一堆苦的事情？